传统老街区越夜越美丽，有吃的，有玩的，还有你没见过的。好精致啊，做的是个茄子样子。这里的美景到了夜晚更有风味，就是古村落嘛，拍这种汉服类的会比较好看。这个鱼十分的鲜美，这个鸡的话有一股荷叶的清香。特色美食让清凉的夜晚多一丝暖意，如何打造特色夜经济，敬请收看今晚的生财有道。长兴县位于浙江省湖州市，东余方是长兴老城区的中心地带，改造成历史文化街区后吸引了无数的游客，成为了今天长兴县的网红新地标。东余方夜市是这个城市夜晚中最明亮的地方，熙熙攘攘的人群中掺杂着不绝如缕的欢笑声和烟火气。现在不到晚上七点，已经非常热闹了。这儿，这条巷子呢叫清河巷。为了迎合老百姓的需求，我们将这条巷子打造成叫余方集市。集市也是当前的一条网红集市。看看吧，再看看都有什么。好的，好的。小鱼干、冰粉。对。你好，这是我们的凉粉西施。漂亮小姐姐。对对对。咱们这是做这个冰粉的是吗？对，冰粉。一份冰粉是多少钱？12块钱。12块钱，这个料是随便加是吗？随便加这边。这冰粉是您之前就做好带过来的？哎，对，这是做好带过来，这两个都是冰粉。都有什么区别吗？这个是冰粉纸做的手搓冰粉。手搓冰粉。白凉粉冲的，就说也是一种冰粉。哪种卖的好呀？这种会稍微好一点。手搓冰粉卖的好。对。生意好吗？还不错，这边因为人流量特别多。看，毛线不值钱，值钱的是手艺和时间。这都是您勾的呀？对，都是非常的心灵手巧。对啊，做的好精致。我看您手里在做的这个是什么？我做的这个是个包。一个包，这个包做好的成品什么样啊？大概成品就跟这个差不多。好可爱啊！好可爱，这么一个包在咱们这儿卖多少钱？68一个。68一个，卖的好吗？还行，小朋友都挺喜欢的。别说小朋友，我都很心动，我太可爱了，这也太可爱了。哪一种卖的比较好呀？发卡多少钱一个？25一个。25一个，我天哪！你看看人家这个手工，真是你手太巧了，手太巧了。谢谢。做这么一个大概要多久？做一下半个小时，一个小发卡，半个小时。要组装，要干嘛的？在东余方。注意，这家叫什么？长兴首家泰国陆楚。泰国陆楚，陆楚是什么？您好，您好，我看您这写的是什么？泰国陆楚，陆楚是就是您卖的这些东西吗？泰国的甜品。甜品？就是纯手工的，这是。这是辣椒、茄子。形状。这胡萝卜。胡萝卜。榴莲。榴莲。芒果。不是，它是拿什么东西做的呀？做成这样。绿豆粉，然后里面加椰浆，就是有泰式风味的。哦，多少钱？怎么卖呀？是25八个。25八个。对。是这茄子。茄子形状的。你看这做的。它是面粉做的吗？好精致啊！做的是个茄子样子。这是绿豆糕，就是外面用了一些色素，但是这些都是食用色素。食用色素，健康的。里面是绿豆糕。对。口感很好哎。是吗？谢谢。真的口感很好。自己做的。不是那种很甜的那种，对，用椰浆，然后为了就是老人家也可以吃，用了木糖醇，是普通的白糖和蔗糖，非常健康的食材。对，能看出来生意真的不错，快卖完了。哇，那边好热闹啊！这一家，咱们去看看。对对对，这个必须要看看，这是我们长兴当地的一个非遗的一个产品，传统编织技艺棕榈叶编织。您好，你好，我看您这都是做这种叫棕榈边是吧？都是您做的？棕榈边都是我做的，都是您做的。我看这，小的蜘蛛、蝴蝶，这是什么？小狗，这个狗，小狗，这个是鹤，
这个壶好大呀！做了三个半月，做了三个半月呀！哎，那现在这么一个壶得卖多少钱？5000。5000？哎，太厉害！都是您自己设计的吗？全部我设计的。今年63岁的王翠萍是湖州市非物质文化遗产制成竹编技艺的传承人。在长兴，王翠萍可是一位名人，逢年过节的各种集市上都能看到她的身影。传播传统手工艺就是她的初衷。她制作的棕榈叶小玩具深受孩子们欢迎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王老师说了，这10分钟要教会我做这个。教会我做这个，不知道咱们能不能成功，再试试。这个就是咱们的这个棕榈叶，这个叶子，哎，棕榈叶，这一个好一点，要选宽一点的。那小朋友，你也拿一根，你来一个，拿一根，拔一根出来，就这一根做成这个呀？哎，一根一根。我以为这一个是好几个编在一起的呢。这个一把叶子，我们在景点卖，这个一把叶子起码赚100块钱。一根一个嘛，边上的不好做，中间的哦，一根就是一个，不要弄掉。就这一根叶子就能做刚才的这个？我们做一个是10块钱，这样子，在景点没有疫情之前，我们在景点小朋友排队，10块钱一个，10块钱一个，来不及做。就用这一根柔软的棕榈叶，在王老师的指导下，我们开始制作蚂蚱。首先把棕榈叶从中间裁开，分成一窄两宽的3条，中间的一条打圈捏住，接着打圈做环套结。左边一个，右边一个，一根棕榈叶通过一个重复的动作，竟逐渐呈现出了一只蚂蚱的轮廓。这个东西只要让您一指点，我觉得也不是特别难，对不对？不难，就是小朋友都可以来互动的，是吧？我这个是幼儿园大班的课，幼儿园大班的课，我这要做不好，我就幼儿园都没毕业了。我这把这个收紧，收紧，这里收紧。好了，我们10块钱找回来了，十块钱。您这一天这个能卖多少个呀？能卖多少个啊？我就是有过一次，一天从早上做到下午，卖了将近400多块钱，500块钱这个样子。400多块钱？嗯，10块钱一个，卖500块钱，40-50个，四五十个。哎呦，太厉害了！就做这个，专门做这一个，小孩子排队。在东余坊夜市，各个摊位都有自己的经营之道，这些特色摊位带来的人气也是巨大的。来这里品美食、做手工、亲子互动都可以。东余坊俨然已经成为长兴县夜经济的中心。这里呢，原先在老城区时候，它就是一条水系。这我看从这儿一直到那边全部都是水系，对对对，这都是我们原来就有的。对对对，后来我们在这个街区改造的时候呢，保留了这个水系的一个影子，在这个基础上做进一步的一个提升改造。就是你来到这儿之后还能感受到老城区的那些味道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还有一些老城区的情怀在。对对对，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你看到现在还蛮晚了啊，这个人气依旧这么火爆的一个原因。对，大家逢年过节也好，包括平时就是在这里来找一些长兴的那种老味道，已经是习惯要来这个地方。对对对，没错没错。水雾缭绕，溪水潺潺，喧嚣的欢乐过后，东余坊的人们守着夜幕降临，等来了有滋有味的夜宵时间。小龙虾作为宵夜中的顶流美食，大大带动了这里的夜经济。你好，咱们现在吃的什么口味啊？这个是？这个叫干煸。味道怎么样？味道特别好，特别入味，是吧？对，尤其是你一天干活下来，工作下来很累吧，然后来吃这个，晚上就精神了。他们家这个小龙虾味道怎么样？好吃的。你们是经常来吗？对对对，经常来，基本上想到吃龙虾就来这里。对，真的很爽，这边空气又好，味道非常鲜美，肉质是饱满又 Q 弹。这家餐厅在东余坊很有名，龙虾宴就是他家的招牌美食。这家龙虾每晚要卖出100-200斤，最大的特色就是个头大，肉质鲜美。因为我们叫这种龙虾叫泡头，泡头它达到1两的
才叫泡头，达到一两的才叫泡头，那就说明我们这个虾就是个头比较大呗，对吧？是，我感觉这个虾感觉个头真的不小哎，你看个头还是挺大的。这个还是公虾，这是公虾。对，公虾它身体小，茄子大。哦，这还算身体小的。那我看看母虾，您给我拿一只。这个很大。怎么看公母啊？你看它的身体，这个虾身体很大，但是它茄子小。给大家看看啊，这个是公的，茄子很大。对。这个是母的，茄子小，但是个头明显能看出来不太一样。这公的要小很多，是不是？对，身体小。那我们好吃应该是大的好吃了，肯定。母虾好吃。母虾好吃是不是？哦。因为肉质好，味道棒，东鱼坊龙虾宴的名气越来越大，于是店里不断研发新口味小龙虾，目前研发出了30多种味道。不过在他家最受欢迎的要数冰镇小龙虾了，将清洗干净的小龙虾过油炸一下。然后再用葱姜水煮15分钟去腥断生，这时候就要使用秘制调料了。刚才陈大姐跟我说了啊，就是冰镇小龙虾这个菜不光是我们餐馆点的多，其实在家里都可以自己制作的，对不对？对对，把这个秘方共享给我们吧。这是晾凉了的小龙虾，小龙虾对啊，哎，这些都是调料了。对，给大家介绍一下吧，都是什么东西？嗯嗯嗯啊。这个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应该是比较复杂一点的。这是什么？这个草果。草果，豆蔻。豆蔻，对。还有就是那个陈皮。啊，这个是什么？白芷。白芷。对。就这几种，而且白芷的量很少，就两片。然后这是蒜。对。这个是。这个是香茅草。香茅草，剪成段段了，干的。对。然后这个认识香叶。对。八角。八角。辣椒。话梅，就这种要干一点，要干一点的话梅，有什么区别吗？干的都是的。它泡的时间会很久，因为我们的料可以重复使用。哦，我们做好的这一锅泡好的这个料可以一直用。这些就是大概都能认识了。这些是黄酒。黄酒。那个是蚝油。蚝油、酱油，这也是酱油。为什么要用两种酱油？这个是比较咸的。这个是带点甜的，然后那边白糖，白糖，对，行，那我们现在开始操作吧。哎，这还有一碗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白酒，这是最后放白酒。对，嗯，好，那我一定要酱香型的高度白酒，要酱香型高度白 酒, 度白酒，这个是最重要的，调这提鲜的，对，那来那个龙虾的酒香味，酒香味，对。这些调料无需热油煸炒，依次倒入锅中，酒香和香料的混合散发出极有食欲的香味。最后把冰镇的小龙虾放入锅中，上面放一个盘子压实，浸泡4到6小时后，这道具有江南独特口味的冰醉小龙虾上桌了。花雕冰醉才显出这小龙虾的鲜香，尤其是甜中带着酒香的虾黄，软糯绵长的味道，那销魂的滋味让人体会到江南人常说的咸出头、甜收口、鲜为本的味觉体验。这样一份2斤半的小龙虾298元，非常受顾客欢迎。东鱼坊自从东鱼坊开了以后，我们生意可以说是非常火爆。嗯，然后就是包厢的话现在要提前预定。就是以我们这个小龙虾单品来说的话啊，就是每天的话就是200到300斤原材料不够卖的。如果说小龙虾是消暑美食，那么在长兴县还有一处消暑美景，光是身处其中就能体会到自带清风自有仙意的境界。这里是长兴县李家巷镇的石泉村，我现在就在一片荷塘里面。现在啊，正值夕阳西下的时候，走在这荷塘边啊，就是一阵阵的清凉和清香的味道。据说这个石泉村呀，依靠着这70亩的荷塘，打造出了不一样的夜经济。到底这里能玩出什么新花样呢？我们一起去感受一下。哇，阿姨们好活泼呀，都跳起来了，感觉咱们这儿现在人气好旺啊。是的，现在很热闹啊。对，现在这个时间段呢是特别的舒服哦，有微风，然后呢大家呢都在傍晚呢来这里纳凉，可以晚上啊，我们可以来这里穿上我们的这个服装汉服哦，然后呢在这里做一个夜游哦。今天晚上就有吗？今天晚上我们就有一个比较大型的
夜游活动。夜游活动。那现在太阳还没有下山，我们这个时候能玩点什么？我们可以去摘那个荷花。哦，摘荷花之后呢，我们坐上那个荷花茶，然后喝一杯清香的荷花茶。我们这个和田是可以进去的，是不是？可以进去的。走吧，咱们也去摘点荷花，做点荷花茶。站在荷塘边。可是很少见到的。高主任，我看咱们这就是这个采莲花的这个盆，是不是？是，对对。大叔您好，这是我上得去吗？我上得去，上得去。你不扶你一下？哎呦呦呦呦呦！不要钱。我再蹲下。哎呦，还行，可以。哎呦，哈哈哈哈，我动了啊。动吧，往中间，再往中间一点。中间。哦，就蹲着就行。好了啊，我有点慌啊。哟，我跟你们说，走到这荷塘里边可不一样了，可美了。好。哎呦，这么漂亮啊！哎，这里面能闻见好重的那个荷叶的香味了。哦，我们已经伸到荷塘最深处了。行了，我觉得可以了，是吧？啊，这我能站起来吗？站起来，能站起来。哎呦，可以，挺稳的。我跟你们说，松在地了嘛？对，到这荷塘里面，跟在那个岸边看，完全不是一个感受，太美了，这里面，看。都是荷花哈。那我们现在要采那个，哎呦，我看见有莲蒙了耶！这莲蒙熟了吗？这个还没有。这不行是吗？这个莲蒙不好吃的。这莲蒙不好吃啊！这个莲蒙是属于那种观赏的，哎，看的不是好啊。那他们刚才说采那个荷叶茶，这种哪种能采？这我看有开到半开的，有没开的，有那个完全开了的。有半开的。要半开的。半开的是。里面好放茶用的。这种不行。这种不行。这种不行。嗯。这种是那个闭的嘛？完全合上的不行。这个呢？这个行吗？这个行。这个行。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行。这行。那从哪节采？从这么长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。直接掰掉就行啊。哎呀，咱要做荷叶茶得采几颗？哎呦，采到了吧？看，采到了。我现在已经逐渐掌握了在这个水盆上站稳的技巧。这颗不是很好的吗？这颗好哈。拔掉，咱要这颗吧，要这颗大一点的。哎，已经采了一把了，我们准备回去了，早的回做茶叶去了。这荷花茶的方子记录在清朝文人沈复的《浮生六记》中，而制作荷花茶的过程也当真是个极风雅的体验。将新鲜的白茶塞入半开的荷花中，用保鲜膜包上，在阴凉处晾晒一天，茶叶就吸收了荷花的香味儿。这样的荷花茶清新爽口，荷香浓郁，太香了。太香了，哇，还可以不？真的是有那个荷花的那个香气的。对。哎呦，舒服。今天晚上还是有点凉风习习的。对，这种茶要坐在屋子里喝就没什么意思了，就得是坐在这种环境下喝这个茶。对，非常应景的。一口饮下，荷香萦绕口鼻，再搭配荷花糕，仿佛误入藕花深处，沉醉不知归路。此刻荷塘月下，清风过处，有人在品茶，有人正衣着汉服，提着游园花灯，沉醉于此，自得其乐。我是在朋友的朋友圈里面看到了这边他拍的那些美照，然后就打听了一下，就发现有这么一块宝地，所以今天过来看看。因为我们这边的话就是古村落嘛，他就是拍这种汉服类的会比较好看，很漂亮。
那咱们现在这个荷塘宴大概都能做多少道菜？我们大概开发了五六道菜。啊、嗯。有杂荷花。嗯。有，荷叶八珍鸡，有酸辣藕杆，有酥炸藕夹。嗯。还有银耳莲子羹。哎呦。看您这说的这一桌菜是从花到叶到藕到杆到莲子都没有放过，全都用上了，是吧？都有。在江南，人们常说荷花的美一半在文人眼中，一半在吃货碗里。很多人来李家巷为的就是这时令文人菜的情调。招牌菜荷叶八珍鸡就是参照古法制作，好看又好吃。而另一道招牌美食更是每桌必点的菜品。据说咱们这个荷塘宴有一道菜是咱们最特色的菜，对对对，是不是？我先不说是什么菜，给大家看看这个做菜的东西，都差点没拎起来。这是一个石锅，石锅，这得有七八斤啊，对对对对。这个看着旁边是放着鱼，这应该是跟鱼有关系的，是不是？对对对。这是一个什么菜？这个是石锅鱼。就叫石锅鱼，石锅桂鱼，石锅桂鱼。荷塘里的桂鱼洗净后，片下两侧鱼肉，切成又薄又大的鱼片，将鱼头和鱼骨放入热油，中火煎炸，入姜片炒香，烹入白酒，等鱼头鱼骨煎至金黄，倒入开水，就成了奶白色鱼汤。这时候烧热的石锅搬上桌，一场具有表演性质的制作就开始了。那我们这个鱼汤是直接加进去，直接加进去，现在可以了吗？应该可以，可以，可以哈。嗯，哦，哇哇，奶白色的鱼汤，哇，这怎么一下就开起来了？我们要先加什么？加米，先加，直接加进去。加米，加米，哎，倒啊，哎，倒进去。忽然就沸腾起来了，我都完全没有准备。那个菜等一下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芹菜。芹菜，芹菜，也都加吗？倒，可以了。啊，加鱼片。滚烫的鱼汤直接将鱼片烫熟，趁热食用，鱼片有着爽脆的口感。这道石锅鱼汤鲜味美，在赏过荷花的凉爽夜晚来上一碗，暖身又暖心。就最近我们搞这个活动，来品尝这个菜的人肯定不少。很多。一天能大概能卖出多少？卖这个十几二十份吧，要。十几二十份呢、啊就这一个晚上的这一个时间，能卖十几二十份。对对对对。哦，好。